先把人家住在那边的给弄到了，来了，哪里有？你，哟，像大只啊！找不到石头，找个石头找不到，走上走下问什么？那小刀子拿放盐啊？要打满它了。放满要煮很久哦，够洗喝就好了啊。OK，这2个杯。啊，你们喝了？对啊，2个杯干嘛啊？会不会拿少一个杯了？拿少你的操作啊！我明明是放3个杯的吗？你不只连杯拿少啊，你大杯。哇，这个香肠看到人才会有。就要3个杯啊！要叫我打雕眼呢，什么都看不到了。那石头跟他讲不可以，还死力气了啊！什么？这还没给讲。又换角度。你这一整个过河那边，就是那边不会动了。他懒惰。哦，你这主人不能懒。哎呀，转来转去又不是那2个5人。分钟你就换角度了。是的，转来转去也是你们那2个人。厨师啊，你不要给他拍一张照片啊！哦，对啊，不够热了。他火不很大，你们不会让准啊。喂，阿威，沤点火堆来的。什么？雨熏那个苍蝇跟蚊子嘛。没有的啦。放点树枝下去。那安哥，是飙烟。他很喜欢在，他很喜欢那边唱歌啦。我在外面唱歌。唱歌，很喜欢唱歌。从良，那个汤有啊。有咩？有啊，他这个汤是这样的。没有。没有，没放这个汤下去。没有，就主动量。哎，同样啊，你原来是同样。还是用那个什么的火口味。对啊，反正不同节的，火口味来。那个电也是可以拿来煎的吗？喂，那个火不够啊喂。就看色怎么红了不？我是这样认为的。没有，是怎么红？你烧了，是红。还不要紧啊，兄。啊。那现在还有鱼龙啊，还有鱼龙的哈。来讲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，是这样子煎的。所以那卖猪佬为什么虐待他就是这样哦？哎呀，比较喜欢虐待你哦。OK， 开点视频，拍给他看，录下来，先给他你拍了就记得先给他点嘛，你还是给他私聊的嘛。还有那么多种啊，这么多种啊，不要，很多话讲啊，很多话讲，他讲到这里转一句话题，哎，我们聚会没话题，拍2期啊。喝吗？椰花酒啊？哦，还是流行椰花酒啊。哦，有那种东西。流行很久了啊，你这个香肠应该这个，你这样子能滚下来。就讲顶住，人家一个不小心就滚下来了。因为这个味道，哎，又这个也来。哎，是公平的吧？你放会熟咩？慢慢尝。这个好吃，这个弄好一定好吃。好了，快点手脚哎，肚子饿哎。你这样搞啊？你在流口水啊？我们骑友很耗体力的嘞。你没吃啊？早上没吃。早上没有了，刚才吃了1包含茶咯，半包。
好了，这个哦，对啊，烤肉干吗？这是烤肉干啊，我们的厨具很干净的。干净，我洗了。洗的起来又不干净一火一烧过去，什么都干了。哦，那插住谁呀？哦，那插住谁你讲啊？好，这样不要就不好，你老晒吗？怎么你们不直接装一个保温的那个烧水来哎，就跟煮烧水了吧？你这种就叫做没有事做搞起错。你可以打包锅币，这个打包锅币我进来呀。哎，你像那个老板，他不是直接打包锅币进来咯？嗯，不是那个装着湿水，那烧水吗？是的他就是要来煮个耍。我们就是要来野外求生嘛。野外求生。你还家里打包热水来？嗯，你有那个意义的嘛？我看中，这个才好料啊！哎，直接用筷子更好嘞，来，用筷子可以了，这个会滑。我们老祖宗发明的东西一定好用的。这个先搁放旁边先。哎，你们这些家伙去学人家鬼佬嘛？那你的那毛巾来，你可以带一你是提前怕。等下要下水冲凉了。啊，负离子，你刷。去。这边。很喜欢唱歌。很讲啊，喂我们喂讲这个事情啊，喂喂喂，来哦！肥哦，养肥子哦。不是的来，热。哎，怎么样？几次啊？啊？几次啊？被我弄掉啊？三七，三七啊？喂，你刮掉去啦！你你阿妈我拿着摄影机，我想刮咯。不要不要，哎，救我嘞！是想办法啦。喂，阿喂，拿去刮掉好啦。拿个刀来给我刮掉啊！你不要给我刮到裤里面去。连刀连皮鞋。哎，你不要给我掉到鞋里面去。哎呦，怎么样？弄走啊！这样下一个对手这样不很危险？让我爬到满脚都是好吗？很多呀。喂，这要脱鞋哦。你去脱个裤子看看下你。啊，原本人家住在那边呢，给弄掉了，看了。哪里有？你，哟，像大只啊！哦，哦，住那边的嘛，原本嘛。哎呀，咦，哦，住在那边给你们乱搞。哦，进去了咯，走进去了，没办法了，弄一下。住那边的嘛，原本嘛。哎呀，咦，哦，住在那边给你们乱搞。哦，进去了咯，走进去了，没办法了，弄一下。哦，可怜嘞。人家的家嘞，住在那边，好好住在那边，哦呦，凶哦。肯定的嘛，这种蝎子嘞。